加上今天这个月还有25、26、27、28、29，还有6天，要播4天至少。来了，老弟。我操，还有，这是什么啊？叫什么？这是还有音效的，这个是什么东西？吃。音效是怎么来的？我也不知道啊。说天象局找了几个大师去录的。现在都有哪些语音包了？连续登录1周，郭大师语音包，你们小心点，不要乱说话。连秋流经啊，我觉得内容肯定是比较个性化吧，就不是说简单的一个什么将军吃，对吧？不是这种，内容应该是根据这个骑手的这个特质来的吧。将军，这肯定是必丢子，必须吃，啥玩意儿？必须吃吃，我去，必须吃，必须吃。这是刘晶啊，还是谁啊？必须吃，必须吃它不是必须，它是必须。那应该是东北味儿的。那东北话，其实我不懂啊，我印象里不是这样说的。但是如果是刘京录的话，那应该是这个意思。将军，将军，将军还没绝杀，绝杀不了。这马跟他倒腾倒腾。语音包应该就是这些东西了，整的挺要卖钱的吗？这个东北语音包不是刘京，免费的，那就不知道是谁录的。我录一个不就得赚你们钱了？这钱听说是有这个，但我不知道录啥内容。如果没意思的话就不录了啊，得录点有个性。打狙他打我中象，我本来想跳马打狙的，后来发现他能打我象。但是在这个棋局当中的这种个性化的表达，其实还是不太容易体现的。
你不能闲聊，对吧？你得跟这个走的棋有关联。必须吃啊！吃。第一回碰到这个语音包啊，声音有点像流星，但听你们说的意思应该不是。跟我对杀，必须吃啊！将军，没放水，这棋已经赢了。对杀杀不过我，将军，将军，这车投放到底线，这要是起到作用。哎呦我去，刺激！挺嘚儿啊！对面能不能听到我